狄梅、启强、儿子与崔佩仪四人前去英国大街小。崔佩仪遭阎王判割舌，狄梅、启强冥府纠缠百年。崔佩仪14岁，儿子贝克宇在脸书发文：“我不会成为第二个他，孙安佐。”而惹意。崔佩仪带儿子向狄英道歉，强调并非落井下石，并表示会好好教。狄英的子子狄梅因此怒轰崔佩仪：“崔佩仪乃儿子才14岁，就让他上网讲那些落井下石的话，乃还认为乃儿子没错，等到被攻击才出来道歉，来不及了啦。现在道歉是怕儿子继续被网友攻击，乃是在跟这些网友道歉，乃算什么？乃应该要跟他说，儿子阿米怎么会这样子讲，那不关我们的事。”崔佩仪则回应表示：“我已经说过对不起，而且我也出来澄清过这件事情，我不想再多说了。”没想到竟有命理老师跳出来揭露狄梅、启强和崔佩仪三人之间的前世因果，小编只觉得一脸黑人问号啊。命理老师小梦以前世今生和塔罗分析，狄梅、启强两人的儿子与崔佩仪四人前世在阴曹地府有一段恩怨纠葛，命理老师周思雨则用八字、前世今生、塔罗牌分析，狄梅与崔佩仪前世有爱恨纠结，因背叛而有许多争执。小梦表示，狄梅前世是个府判官，负责审判到冥府的幽魂，启强本地府是担任孟婆的助手，帮忙孟婆调制孟婆汤，常常检举狄梅乱判，两人误会很深，阎王希望两人能和平相处。狄梅的儿子前世是中医师，常常帮助他人，到地府后，狄梅儿子不仅常帮助幽灵灵疗，也帮助孟婆烹调好的孟婆汤，更帮忙协调狄梅与喜强的不和，三人在冥府待了100年。崔佩仪在50前为媒人婆，在那一世爱到人是非，有时会把两个不相爱的人硬配在一起，或者相亲时在双方父母面前说三道四，死后被阎王重判割舌头，但狄敏求情阎王，认为崔佩仪在生前还是做了一些好事，于是崔佩仪被阎王打入畜生道，狄梅儿子也曾帮崔佩仪医好病痛。崔佩仪在冥府求狄敏能否给一次做人的机会，狄梅于是心软，改了6道轮回因果簿，却被喜祥检举，阎王发现后，狄梅儿子也帮狄梅与崔佩仪讲话，因此激怒阎王，阎王便将狄梅与喜祥贬入凡间，狄英与喜祥需要轮回6世才能修成正果。而阎王认为喜祥常常检举狄梅，判狄梅今生要来度化喜祥，若今生狄梅与喜祥没有好好度化，来世将会一直轮回，直到修好为止。另外，今生只要崔佩仪道歉，狄梅便会心软，就会像50前一样放崔佩仪一条生路，反之没有化解好，两人50前狄梅帮崔佩仪的事件恐会变成恶因。崔前世则当3世朱灵后转为人，只要今生修好，崔佩仪的晚年将能无忧无虑，
与狄梅化敌为友。小梦建议狄梅五十前帮崔佩仪，建议崔佩仪放下身段跟狄梅道歉，两人会成无话不谈的朋友。狄梅的儿子前世是调解父母的关键人物，今生父母在晚年能否复合关键人物也是他。但小梦帮喜强与狄梅抽打罗牌，抽到高塔牌正位，显示狄梅与喜强无法复合，就算复合，狄梅与喜强还会因个性不合二度分离。钟思雨表示，狄梅前世是男神之人缘，当时崔佩仪是牧场女主人，和狄梅有爱恨纠葛，狄梅因个性喜欢独处，崔佩仪为了爱跟奉献捐不少土地，运用不少资源给狄梅，最后却惨遭狄梅背叛，两人发生许多争执，不愉快延续到今生。令狄梅和喜强前世也有不少交集，其中一是狄梅是经商的南厄瓜多尔贵族，当时喜强是狄梅的第二任妻子，但因内敛不多话，新婚没多久狄梅就交了四位红粉知己，狄英就是狄梅的第三位红粉知己，极受狄梅宠爱，因而冷落喜强，加上狄梅和喜强生的儿子后来战死沙场，导致喜祥那一世抑郁而死。另外一世，喜祥是漂泊的将领，狄梅是敌国村民，狄梅曾救过喜祥，后来狄梅却在城墙外被喜祥杀害，因为喜祥当时被下军令必须铲除城墙外的敌国村民，即便内心百般不愿意也只能执行命令，两人纠结也延续到今生。网友看完命理老师的讲法都纷纷炮轰超胡烂，其实之前小编也看过讲解了狄英、孙鹏和孙安佐前世的故事新闻，大家还是当个故事看过就算了吧。